病床上正躺着一位英俊的男子，雷德蒙先生敲击了两下桌子，只见刚才还美好的躯体瞬间变得黑漆漆，苍白的脸色，萎缩的身体。眼睛医生检查了男子，确认他已经死于肺炎。雷德蒙骄傲地说，没想到眼睛医生也有看走眼的时候。他又敲击了两下桌子，刚才黑漆漆的尸体瞬间又变了一副模样。他死而复生，苍白无力，皮肤肿胀，散发着渗人的蓝色。见好友实在诊断不出病症，雷德蒙又敲击了两下桌子，气若游丝的男子忽然坐地而起。男子精气十足，没有任何生病的迹象，就连见多识广的眼睛医生都惊叹他的恢复力。男子叫做雷德蒙，他浑身散发着健康的气息。眼睛好奇地询问雷德蒙到底是怎么做到的。原来约翰患有一种奇怪的病症，疫病幻想症，具体表现为他能在心理暗示之下相信自己得了重病，并表现出疾病的症状，也能在潜意识的作用下瞬间恢复健康。雷德蒙在两年前发现了这个约翰。约翰的疾病来自家族遗传，他的父母总是被一种又一种假想的疾病缠身，而他们的身体也跟奴隶一般服从心理暗示，最终死于自己臆想出来的疾病。雷德蒙治好了约翰，从此他变成了雷德蒙的助手。他通过催眠将铅笔的敲击声植入约翰的脑子，不同的敲击声能让约翰的身体表现出不同的病症。雷德蒙认为，人类的疾病某种程度上都是由心理暗示引起的，只要你怀疑自己生病，那么健康状况也会跟着每况愈下。如果他的研究能够成功，那么人类就能通过催眠调节心脏，抑制癌症，征服死亡。眼睛医生与雷德蒙已经多年未见，这次应好友的邀请特意来参观了这场不可思议的实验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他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即便是如此，他还是对雷德蒙的研究持怀疑态度。谈话间，雷德蒙的妻子已经做好饭，他邀请眼睛医生一起用餐。餐桌上，眼睛注意到雷德蒙的妻子与约翰两个人眉来眼去，他意识到两个人之间一定有不可描述的关系。晚餐过后，两个人旁若无人一般手牵手出门散步，丝毫不避讳雷德蒙这个大活人。事实上，雷德蒙对两个人的关系心知肚明，他说妻子早就不爱他，两个人的婚姻已经名存实亡，只差一纸离婚协议罢了。约翰年轻帅气，还有用不完的遗产，倘若不是妻子，他压根就不会留在这里供雷德蒙研究实验。事实上，雷德蒙也曾想过报复约翰，可思来想去还是事业重要，要想事业过得去，头上总得带点绿。第二天，雷德蒙邀请眼睛见证他的第二次实验。病床上的约翰还在呼吸，雷德蒙敲击了三下，约翰的呼吸脉搏瞬间停止。雷德蒙说，约翰已经在催眠中陷入了假死状态，随后又对着桌子敲击了两下，约翰又恢复了呼吸。可奇怪的是，他并没有苏醒，反而变得越来越僵硬。眼睛医生慌了，显然好友的催眠术杀死了一个年轻力壮的小伙。雷德蒙胸有成竹，同样的实验他已经做过很多次，只要他再敲击四下，约翰就能苏醒。然而不论他敲击多少次，约翰都没有丝毫的反应。雷德蒙慌了，这下玩脱了线，把人给玩死了。妻子听见动静，她伤心地扑向约翰，大骂丈夫这是故意的。她嫉妒约翰年轻帅气，于是杀死了约翰。遗憾的是，尽管他们全力抢救，约翰还是告别了这个美丽的世界。眼睛告诉雷德蒙的妻子，她的丈夫真不是故意的，约翰的死只是一个意外。很快，小伙被匆匆下葬，女人披着一袭黑纱，俨然一副正牌妻子的模样。从此以后，她不再和雷德蒙说一句话，甚至都不打正眼瞧她。丈夫整日醉心研究，导致他们的婚姻破裂。好不容易找到真爱，又被丈夫给玩死了。不久之后，女人就疯了。雷德蒙陷入了深深的自责，他把研究的录音和资料都交给了眼镜，打算带着妻子去个阳光明媚的地方休养身体。眼镜却在录音中发现了了不得的秘密，原来以往的实验中，让约翰复活需要敲击五下，而雷德蒙当时只敲击了四下。雷德蒙不敢相信，相同的实验他做过很多次，他明明记得只需要敲击四下。眼镜说，雷德蒙虽然与妻子名存实亡，却依然嫉妒他和约翰的爱情，强大的嫉妒心在潜意识中修改了他的记忆，使得他只敲击了四下。雷德蒙终于认清事实，是他在无意中杀死了约翰。妻子听到二人的对话，他尖叫着冲出了屋子。话说，只要是没离婚，这女人就算是出轨，也不知道他为啥会这么理直气壮。妻子一边尖叫一边跑进了墓地，跑得还特别快，两个大男人硬是追不上。他用力拉开了墓室的铁门，对着约翰的棺材用力敲击了五下。这是让他复活的信号。不知过了多久，眼睛终于追到了墓地，只见约翰的棺材已经被打开，女人一副被吓傻的模样，呆在原地不能动弹。一旁是早已断气的雷德蒙，只见他的身上正趴着已经化作干尸的约翰。本集故事到此结束。
雷德蒙表面风轻云淡，实际潜意识中早已想杀了约翰百次千次，最终只能吞下亲手酿造的苦果。万物由心造，世界由心观，一切善恶皆自心出。佛说一切众生皆有如来智慧德相，只因妄念执着不能证得，潜意识操控着人生，而人却将其称之为命运。下面开始我们的第二个故事，逃亡。锦江在英造的小屋里醒来，他是一名逃亡中的纳粹战犯，每天都睡不好，担惊受怕。曾经风光无比的他，如今满身伤疤，一个人蜗居在这个漏水发霉还满是妓女的廉价公寓。隔壁的妓女正跟客人寻欢作乐，吵得锦江无法入睡，他气得打开门狠狠揍了一顿皮条客。妓女有些生气，她对着锦江搔首弄姿，嘴里不断嘲讽锦江只是个逃亡的战犯，死在他手上的人命无数，如今只能落魄到与他这种底层的妓女为邻。他这辈子注定无法入睡，只要闭上眼睛就会听到那些充满恐惧的声音源源不断刺穿他的耳膜。事实上，以色列特工早就注意到了锦江，找到他只是时间问题。为了躲避追击，他从来不敢白天外出，一点风吹草动都能把他惊得满头大汗。锦江上了一辆大巴，匆匆躲进了就近的博物馆。一个看上去神志不清的老人正呆呆地盯着一幅画作，他告诉锦江曾亲眼见过真实的画面，他的老友雅各布就曾被纳粹的暴徒们如画中一般钉在十字架上，被折磨了两天两夜之后才死去。画中的主角表情狰狞，锦江冷冷地看了一眼，转身就要走，不想老人突然叫住他。他觉得锦江很面熟，我们以前是不是见过？你是不是来自德国？锦江连忙矢口否认，我们没见过，我来自匈牙利，不是德国。老人走后，锦江被一张山水画吸引，画中绿水青山，一个渔夫开着小船正在河里垂钓，看上去无比的舒畅安宁。锦江好羡慕这种生活状态。很快到了闭馆的时间，锦江转身就要走，可此时他却发现画中的渔夫居然转过了半边脑袋，他的脸上有个疤，分明就是锦江的模样。他想上前一探究竟，却被保安拦下，送出了博物馆。锦江很疑惑，于是第二天一早又来到了博物馆，这是他第一次白天出门。他盯着那幅画，确定画中的小人就是自己。锦江多希望自己能跟画中人一般，每日悠闲垂钓，再也不用担惊受怕。美好的时光总是这般短暂。闭馆之后，锦江不得不回到发霉的公寓，这里隔音极差，隔壁的妓女有事无事就隔着墙壁对他发出无情的嘲讽。这一次锦江没有生气，他告诉妓女自己受够了逃亡的日子，整日躲藏在阴影之中，夜不能寐。都说上帝仁慈，可为什么他不愿给自己好好活下去的机会？妓女很吃惊，谁能想到当初风光无限杀人不眨眼的魔头，如今只奢望能有一条小船，安安静静当个渔夫。第三天，锦江依然按时出现在了博物馆，安静地盯着那幅画。那天的老头又出现了，他说锦江长得很像一个纳粹军官，那个军官不喜欢犹太人，每天拿着手里的鞭子决定着他们的生死。锦江再一次矢口否认，恍惚中他仿佛进入了山水画，没有疼痛，不必逃亡，不用小心翼翼躲藏在阴影之中，在山下泛着小舟，随波逐流，活得无比的清闲自在。闭馆的广播再次打断了他的幻想，酒馆里的客人唱着胜利的歌谣，落寞的锦江与他们显得格格不入。他又遇到了那个老人，老人用德语向锦江打招呼，醉醺醺的锦江下意识用德语回应。直到此时，锦江仍然没有悔改的意思，他无比怀念从前的辉煌。老人展示了锦江曾给他留下的伤疤，那段痛苦的回忆支撑老人活到了现在。他相信恶有恶报，锦江双手染满鲜血，上帝不会眷顾这种人。锦江害怕老人透露自己的行踪，反正他杀了这么多人，不建议再多杀一个。就在此时，两名以色列特工发现了他的踪迹，锦江只能扔下垂死的老人。他来到车站，想买票逃离这个城市。两名特工随后赶到，他们一左一右架住了锦江。越是恶毒的坏人就越是怕死，锦江疯狂挣脱了特工们的枷锁，他跌跌撞撞穿过了茫茫人海，越过几条黑暗的小巷，再次溜进了博物馆。尽管如此，特工们还是追到了这里，强大的求生欲让他再次挣脱了控制。锦江一路来到画作前，他跪地祈祷，请求上帝能够宽恕自己，给他一次机会，让他能够进到画中享受安宁祥和的日子。片刻之后，特工们追到了展厅，锦江早已不见踪影。听到动静的管理人员打开了吊灯，这里没有人影，安保告诉馆长原先的山水画是借来的，早就还回去了。
他们已经将那幅集中营的十字架移到了山水画的位置。空荡的展厅时不时传来令人不适的惨叫声，二人不明所以。只见那幅十字架中的男主赫然变成了锦江的脸。上帝听到了锦江的祈祷，把他带到了画里。这个双手染满鲜血不思悔改的恶徒将会生生世世遭受折磨，永无止境。本集故事到此结束。佛经言善恶有报，丝毫不爽。一旦因缘会遇，过去世的所有善恶之因就会给自己带来善报或恶果。有趣的是，指导这部剧的是著名大导演斯皮尔伯格，而他正是一名犹太人。我是可乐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您的支持就是我坚持下去的动力，谢谢大家。